第3307集，他们从来没有见过彩霞天女笑过，现在竟然对薛墨北笑了。这一笑在他们眼中简直是莫大的荣耀，很可能这是天女唯一一次对男子露出笑容。难道薛墨北真的有机会赢得彩霞天女的芳心？一时间，不少舞者眼神都暗淡了下去，他们不论怎么努力都比不上这位天之骄子吧。先前的苏觉更是面色一变，整个人都仿佛被冰冻了一般。他方才还在那儿自傲呢，和薛墨北比起来，自己的礼物什么都算不上啊，连送礼物都不如别人，更别说其他的了。而薛墨北同样也是笑了，面庞上满是傲然之色。他为了得到这七色火石付出了不小的代价，但现在看来是值得的。接下来，玉云宫之中的来客献上了一件件贺礼，宁彩霞虽然一一道谢了，但却是没有再次笑过。很快，云玉宫之中的舞者却几乎全部送完了礼品，当然有一些人是例外。此刻坐在角落之中的吴信山与新雷已经是面色惨白，浑身冷汗，一副脱水的模样。原本他们还抱有一丝希望，叶晨在和他们开玩笑，可现在看来，叶晨是真的没准备贺礼，完了，彻底完了。不只是叶晨，太绝殿都要完了吧。此刻要说心中对叶晨没有埋怨那是不可能的，但是他们毕竟是叶晨的师兄，如今考虑的最多的还是如何保护好这个师弟。可惜现在看来，一点翻盘的机会也没有了。只希望天女没有注意到他们，然后一离开云玉宫便通知师尊。就在这时，那名侍女问道，还有需要送贺礼的人吗？整个玉云宫内鸦雀无声，显然大家基本上都送完了。那侍女点点头，就要宣布喜宴开始的时候，坐在核心区域的一名男子却突然微笑开口道，这位姑娘请等一下。众人朝着说话之人看去，此人赫然是那徐少天。那侍女微微皱眉道，怎么了？徐少天笑道，好像还有人没送礼物呢。此言一出，整个玉云宫都有些嘈杂了起来，还没送礼物？那刚才为什么不出声呢？不可能的吧，这徐少天是故意找个理由说话，给自己刷存在感吗？侍女闻言朝着堆放在一旁的礼物看去，很快眉头皱得更紧了，好像确实少了一份礼物。看到侍女的神色，众人当即反应过来，还真有人没送礼物。那侍女再次开口道，是谁还没有送贺礼的？不要耽误大家时间。可这一次依然没有任何人站起来，一时间那些天殿弟子都不由得议论起来，这家伙怎么回事啊？为什么没送贺礼啊？不会是没准备吧？谁这么大胆子参加喜宴连贺礼都没准备？这是对天女的不敬。那一众来客都有些不敢相信，竟然有如此胆大包天的家伙。而薛墨北的眼神也是冰冷下来，方才送礼他没有看到叶晨那一批人站起来，不着正装连贺礼都不准备吗？这小子是真的不把天女放在眼中吗？宁彩霞是薛墨北爱慕之人，在他心中宁彩霞就是不可冒犯的女神，叶晨这是在找死。就在这时，坐在徐少天身旁的曲明石亦是微笑开口道，我想这人不送礼物也是情有可原的吧，毕竟我听他说他和彩霞天女是朋友，朋友之间嘛，可能不需要那么客套。此言一出，整个云玉宫便是安静了下来。这一刻，一阵震天的哄笑声便在云玉宫内爆发而出，整个北陵天殿似乎都能听到了。这笑声之中带着无比浓郁的讥讽、嘲弄、不屑的味道。那一众天殿弟子一边笑一边忍不住开口道，齐公子，你说的是谁呀？吹牛也不打草稿吗？还和彩霞天女是朋友，配吗？
连那薛公子都不敢说这种话吧？随便冒充天女的朋友，下场可不会太好的。启明石和徐少天对视了一眼，面上都带着一丝得意的笑容。目的达到了，这下叶晨那小子要遭殃了。而慕容烟雨则是微微皱眉，启明石与徐少天的行为有些下作了。不过归根结底，也怪叶晨自己为什么要说大话呢？还是这种一眼就会被看穿的大话。这时宁采霞对着启明石问道，此人是谁？他也有些好奇，谁会自称是他的朋友？他在天殿一直是独来独往的。众人闻言瞬间安静了下来，所有人都看着启明石，等待着他的回答。他们也很好奇，是谁不知死活到了这个地步？为了攀关系，连这种不要脸的谎言都说得出来。而吴信山和新雷眼睛已经都开始发黑了，道心都要被压垮了，在他们看来，现在简直就要执行死刑一般。可两人朝着叶晨看去，却是看到叶晨竟然还在无比悠闲地吃菜喝酒。曲明石脸上的笑意是越来越浓郁了，他缓缓开口道，此人乃是太绝殿的。众人闻言都是下意识地把目光移向了太绝殿所坐的位置。可不等他说完，一道淡淡男子声音便在云玉宫内响起道，是我。只见一道身影缓缓从坐席上站起，神色平淡。一众天殿弟子看到这名青年的瞬间便是微微皱眉。方才他们没注意到叶晨，现在才发现叶晨没穿正装，现在又不准备礼物，还自称天女朋友。这小子是来哗众取宠的吗？以为特立独行就能入了天女的眼吗？愚蠢。很快有人开口道，你是创造了灭魔灵记录的那小子？他就是叶晨。无知到了极点，以为耍些手段创造个记录就可以口无遮拦了。真以为所有人都把他当妖孽呢？在我眼里就是个乾坤镜的废物罢了。这些人看着叶晨都是露出了讥讽神色。所谓的灭魔灵记录在他们看来不值一提，最多算是拥有天赋罢了。可有多少拥有天赋的妖孽活不到成长起来的那一天呢？没有实力，一切都是空谈。而叶晨呢，创造了一个灭魔灵记录而已，就膨胀到了这种程度，连天女都敢攀关系了。这种人今天不死早晚也要死，所以他们都没有把叶晨放在心上。此刻宁采霞还是沉默了，呆滞了，甚至娇躯隐隐的有些颤抖，看着叶晨一言不发。在那一众来客眼里，这一次天女是真的动怒了。他们一个个嘴角带着冰冷残酷的笑容，做好了看叶晨去死的准备，特别是徐少天、曲明石、张子梅等人。在他们心中，叶晨现在肯定后悔的要死，这就是不识抬举的下场。想跟他们斗，即便不动手，他们也有100万种让叶晨死无葬身之地的方法。就在这时，叶晨的嘴唇动了一下，那来客们都是冷笑，认为叶晨是求饶找借口了。谁知下一刻，叶晨却是缓缓开口道，彩霞，你的身体好像有些不太好，过来吧，我替你看看。那些天殿弟子闻言先是一愣，随即一个个都是哈哈大笑起来，同时眼神冰冷地看着叶晨。这小子真的是疯狗病发作了吗？把自己当成神了，还随便要给天女治疗着身体？他算什么东西，还叫天女过去，还直呼天女的名字，叫得那么亲密，以为谁认识他似的。这已经不是什么吹牛开玩笑等等可以解释的了，这就是赤裸裸的冒犯呢。那一众武者面上已经浮现了杀气，而薛墨北更是杀意沸腾。宁采霞是他认定的女神，叶晨这是在调戏他的女神呢。若不是在喜宴上，他都要克制不住地出手了。
而吴信山和辛雷都快哭出来了。到这时候了，叶师弟竟然还不道歉，还要硬装。突然间，整个玉云宫再次沉寂了下来，只有踢踏踢踏，阵阵脚步声在宫中回荡。只见宁采霞低着头，一步一步地朝着叶辰走去。众人见状，先是一愣，随即面上是凶残。他们知道，天女这时也愤怒到了无法忍受了，要亲自动手，将这小子生生折磨死吧。据他们所知，天女极为敬重那位治好她的神医，在她面前，用治疗当借口，无疑是触犯了她的逆鳞。叶辰说她的身体有问题，这岂不是在质疑那名神医？就算真的有问题，神医都治不好的病，你能治好？叶辰这一次是真的完了，没救了。很快，宁采霞就站在叶辰的面前，叶辰看着她，神色平静，淡然至极，完全没有丝毫的畏惧、紧张的样子。徐少天冷笑一声道，这小子还真能撑啊，不得不说心理素质很不错。曲明石讥讽道，心理素质不错又怎样，不怕死的蝼蚁只能死得更快罢了。两人都是得意极了，春风满面，迫不及待地想要看到叶辰被天女灭杀的一幕。就在这时，宁采霞缓缓抬起手，一众来客的眼神也是逐渐炽热起来。可下一刻，整个玉云宫仿佛都陷入了冰河之中，所有人面上的表情都凝固了，血液都冻结了，心都被变成冰雕了，灵魂都要化为虚无了。